大家好，我是博石，欢迎大家来到这期的 Photoshop 系列视频。今天这集是我的人像磨皮系列的第二集，所以今天我们主要讲的就是高低频磨皮。区别于我上一期说到的那个无差别磨皮，然后高低频磨皮它可以很大程度上的保留你的皮肤细节还有皮肤纹理。它主要原理其实像我上一集说过，我们磨皮其实磨的是像素，然后像素里面包含有颜色啊、明度啊，还有色相和饱和度什么的。所以高低频磨皮原理就是它会把这两个图层区分开来，它会提炼出你的皮肤的纹理层在上面是高频，然后我们的低频呢主要就是你的颜色还有你的明亮度。所以我们在互相磨、互相修补、互相磨的过程中呢，就不会互相影响。因为有很多时候你像我们的一键磨皮，就是它不管你是明亮、是纹理还是明暗，全部都给你糊掉。然后这就是我们高低频磨皮的一个非常的优势所在。然后高低频磨皮只能用作磨皮，在这个视频呢，我会磨完皮之后，我会再简单的介绍一下，就带着大家再进行一个加深和减淡的过程，利用双曲线。然后这就是我们这期视频的主要内容啊。然后我下一期视频会非常详细的进行加深和减淡的一个磨皮的应用，但是这期呢，我会先大概的一个带过，因为高低频结合加深减淡，其实效果很好，而且时间会节省很多，其实也是我比较常用的一个磨皮方法。然后我们现在就直接打开 Photoshop 进行今天的操作。好的，我们现在就来打开一张照片，我已经选好照片了，是我自己的照片，大概3年前拍的。然后我们今天就用我自己的照片来进行这个展示和修图。首先我们打开 Photoshop，我们首先要做的就是复制两个这个图层，我们按住 Command 加 J 就是快捷键， Command 加 J 按两次就是复制图层，你也可以直接拖拽复制都是无所谓的。好，复制完成之后，我们先把它名字改一下。首先我们有的是低频就是我们的颜色层，我们在这个层只修改颜色，这个层就是我们的高频，我们的高频层呢承载的就是纹理。修改完名字之后，我们给它设置成一个组， Command 加 G 就是 Group， 就是给它们分组。然后我们的组名字就叫高低频磨皮。 OK， 首先我们暂时我们先不需要看到高频纹理层，我们暂时只在低频颜色层，我们首先要给它进行一个模糊。然后我们今天这个视频会用到很多的高斯模糊，所以我已经把高斯模糊设置成了快捷键，就是我的 Command Shift 加一。如果你不知道怎么设置快捷键，你就去编辑键盘快捷键里面找到你想设快捷键，你就在这里滤镜，然后里面就有高斯模糊，在这儿我已经设置好 Command Shift 加一了。你在这里可以设置任何的快捷键，我只设了一个高斯模糊 Command Shift 加一，你无所谓设什么都行。然后如果你没有设的话，你就是滤镜模糊高斯模糊。我们高斯模糊的作用就是该设什么数值呢？高斯模糊的数值就是只要你看不到你的皮肤纹理就行了。然后现在这张照片你差不多21%-22%左右，你就看不到我脸上的皮肤纹理了。所以这个层因为只有颜色，所以不需要看到皮肤纹理。高斯模糊我们点击确定，然后我们现在去到高频纹理层，我们把它可以看到它，然后我们去到图像应用图像，首先我们图层必须要选择我们的低频颜色层，然后我们的混合模式是减去，为什么呢？因为我们这个层的纹理层需要减去下面的颜色层，这样减去出来就是只剩下我们的纹理。然后数值是2和128，这个数值是具体怎么来的我也不知道，因为大家都是这么用，然后发明的时候可能也是这样的。然后我们暂时就我觉得不用管它，我们只要记住这个图层要选择对，然后你的混合模式要选择对就好了。然后我们点击确定，我们把它的模式变成线性光，我们就会发现它已经还原成原本的样，照片原本的样子了。这其实就是一套 Photoshop 的计算公式，然后我觉得也不需要特别的了解，其实我大概就知道它是个一套什么公式，然后经过计算之后它就会还原成原始照片的样子。然后我们现在
再回到低频颜色层，我们就要开始磨皮了。这张照片我没有液化，其实一上来可以液化，或者我们最后结束再液化，但我觉得应该不太需要，所以如果你需要液化的话，可以在视频开始前就开始液化。啊，不是视频开始，就是你开始修图前就可以开始液化。首先我们开始磨皮，我们先按住快捷键 L 键，就是 Lasso Tool， 就是我们的套索工具。所以英文单词就是快捷键的，基本上都是快捷键，所以了解一下英文单词可以对快捷键记住快捷键比较有帮助。我们暂时随便选一个区域，我们按住键盘上的 Q 键，我们可以看到我们选的区域是这样的，但是我不想让边缘这么的硬，我想让边缘更加的羽化一些，所以我们暂时点这个选择并遮住，在羽化里，这个数值是根据照片还有你的像素大小定的，所以不需要特别的，不一定都是一样的，我大概差不多这个就行了。我点确认。好，这个时候你再圈一下，你看它的边缘就是比刚刚的要羽化一些了。我们还原回去，所以我们现在开始正式的磨皮。首先我们选择一片区域，我先选一个比较小的区域，先选一半看看，然后 Command Shift 加一，高斯模糊我设置快成快捷键了。你如果没有设置快捷键，滤镜模糊再高斯模糊。然后我建议大家先设一个快捷键，然后 Command Shift 加一是我的快捷键。你大概调整一个数值，这个数值可能每次都会有点不一样，所以这片区域我可能差不多34。37就可以，然后点击确定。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看到这片区域。我们如果关掉这个层，你可以看到。我先继续再弄几下啊。Command Shift 加一高斯模糊。这片区域可以稍微多一点模糊。然后你进行模糊的时候，尽量不要碰到眼睛啊，是还有眉毛什么的那些地方。好，我们然后再选一片大一点，再进行一次模糊。好，这个时候我觉得就差不多了。然后你们放大会可以看到这些还有一些小痘痘啊，或者是坑洼的地方。然后我们等一下会在纹理层去进行磨皮，所以我们暂时只是关注它的颜色层。我们现在来到鼻子这边，我们选一下鼻子这个区域。然后继续高斯模糊 Command Shift 加一。鼻子这个地方差不多应该40%。点击确认。然后鼻尖这我可能需要再磨一下。OK， 我们现在来到我的这边的脸。这个我就选一个比较大的区域，然后还是注意不要碰到眼睛。Command Shift 加一。然后这边因为是阴影部分，所以可能我觉得不需要磨得特别干净。因为如果太干净可能又会有点假，所以我们差不多，我觉得这样我的皮肤就挺好的了。然后我们就到这边，我们先选择这片区域是我的上半部分的脸颊，然后这个地方可能模糊要稍微多一点，因为它这个地方有点实在不是很光滑。好，我们大概67应该就可以了，数值是每次在变的，所以你们要根据自己的照片进行调整。然后我们这个地方再选一下 Command Shift 加一，然后这个地方我可能不需要磨这么厉害，可能还是43左右就可以了。 OK， 然后我们这个地方再磨一下。好，我现在我们就来到了下巴区域，我们就整体的选择一下就好了。
Command Shift 加一，下巴好像可以稍微再光滑一点，差不多56，我会提升一下高斯模糊的数值。然后这个地方试一下哈，不知道需不需要再磨一下，可以。好，数值小一些，再磨一下。OK， 我们现在放小，我们看一下，我们这是我们磨皮前，高低频磨皮前，高低频磨皮后，我们看到差距是很明显的，磨皮前和磨皮后。然后我这次我做视频，可能我的没有那么细哈，我可能如果自己平时的话可能会再细一点，但是我现在为了视频不要那么长。然后脖子这个地方呢，我觉得磨一次就够了，因为我觉得脖子如果没有纹理的话就像柱子，所以脖子上的纹理可能就是个条纹，可能是要保留一些的，这样就可以了。我们是唯一好，现在我们给它放小，我现在我觉得我们已经完成了高低频磨皮。现在我们跳到纹理层，我们现在要修补一些，我们把这个放到100%，我们按 S 就是快捷键的克隆工具，仿制图章工具 S， 快捷键就是 S， 画笔稍微放到这，放到合适的大小。不好意思，我们给它进行一下坑坑洼洼的地方的磨皮。然后我们现在可以看到，我们不管用仿制图章工具怎么修，它都不会改变颜色，因为我们的颜色层已经被分离出去了。然后我这边有个疤，我可能稍微盖一点。好，然后就像我刚刚这个操作开始之前说的，这个高低频磨皮它只能磨皮，它无法改变你的高光和阴影的走向。就比如说这边高光可能有点太亮，然后这边阴影可能有点不均匀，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在磨皮，我等一下可能会进行一下加深和减淡的操作。所以我们希望大家如果能把视频看完的话，还是不错的。好，我们现在这个头上的这些比较不均匀的斑啊什么的，我就稍微修一下。然后我自己修自己的照片，可能我觉得不需要修这么干净，因为男生嘛，我可能不想让我的皮肤变得太假，所以我不是所有的斑点都修掉，所以你还是根据你客人的要求。我差不多这样我觉得就可以了，我稍微放小一点。然后眼睛上，对了，这个仿制图章工具你按住键盘上的 Option 键，它就可以吸取你旁边的圆，所以你就可以涂抹了。好，往下。好，然后我们稍微放大一点，我们看到我脸上这有根毛，这根毛就要修掉。仿制图章工具修，选取，修修修修修。OK， 这边好，你们自己修的时候可以稍微慢一点，我现在动作会快一点。然后其实修这种照片的话，用数位板就是画板会稍微容易一点，速度会快一点。如果用鼠标也行，但鼠标可能就没有那么舒服。OK， 这有根痣，给它去掉。好，这边有个毛孔，很大的毛孔。好，眼睛这边，然后鼻子上的这些小东西，哎呦，这边如果我们手错按错了地方，就 Command Z 就可以回到上一步。然后我们把这个地方修一下。然后眼睛这边 ，Oops， Command Z， 这边有个痣修掉。然后这边的眼睛这边。OK， 这有个痣。
动作比较快哈，如果你们修的话可以细抠一点，就会很精细。但我就是大概吧。然后这个这条线可以修掉，修淡一点就好了。好，然后这边脸上好像有坑洼的地方，然后耳朵上这个痣其实可以修掉了。好，可以。这边好，不知道这边大家看的会不会无聊哈？主要都是我在操作，所以你们可以拿自己的照片试一下。好，这边有个小胡子，这边有个痘，这边然后这边有个毛。这边 OK， 然后下巴这边可能有点多，下巴可能稍微有点修的可以细一点。我们这个仿制涂章工具应用的时候，一定要多多的吸取它周围的，你不要修这儿的时候你吸取在这儿，那你就可能就不行嘛。所以你要修取到边的地方，边缘的地方再修补附近的。好，差不多。我觉得可能差不多，鼻子还没有修，我们等一下回到修鼻子，应该下巴可以了，这边可能好，这边修完整一点，然后这边好像多了。好，我们现在啊这边嘴的皮嘛，嘴皮，然后这边差不多就行，然后 OK， 我们现在回到把鼻子这边的小痘痘啊，就是黑头或者是白头稍微消一消，简单一点就好了。所以你也可以修得很细哈。好，鼻子上有个小痘。OK， 我觉得现在应该差不多。我们现在放小来看一下，不好意思，一直在嗓子。然后脖子的时候，我刚刚有说到，我想把脖子上的纹路保留一些，所以我不可能不会修的那么细，我就把这个稍微带一点就好了。因为脖子没有纹理就很奇怪，很像根柱子，所以还是要保留一些纹理的。只要 OK， 其实我觉得这样就可以了。我们再放大一点，好像这个地方鼻子下 OK。 好，我们现在放小 command 加减就是放大和缩小的快捷键，所以这些快捷键都很实用。然后眼睛这边 OK， 可以。现在我们放小，我们再看一下我们修完之后的前后对比。这是我们高低频磨皮之前，然后我们高低频磨皮之后，放大来看一下，放大 50%。 我们高低频磨皮之前，高低频磨皮之后，然后我觉得效果已经很不错了。而且这张照片我可能只会用来做头像，所以我觉得已经非常好了。
当然你根据需求你可以再细一点或者是什么都可以。然后比如说我觉得放大了来看，这个地方可能还有一点坑坑洼洼的，所以我就稍微放大，就再给它稍微调整一下。这样的话，这样我觉得就可以了。你如果按 Command 加 Zero 键 ，Command 加零，它就会回到正常的构图视图。好，我们再看一下，这是我们之前之后的对比，之前之后的对比。好，到这边呢，我们的磨皮我觉得就可以结束了。如果你只是想学高低频磨皮的话，然后在这边就可以结束。但是我觉得这张照片没有修完。因为高低频磨皮它只是磨皮，它没有办法改变你的脸上的这些阴亮部和暗部。所以说什么是暗部，就亮部和暗部，就是这个地方我稍微建一个图层，我给大家看一下。我随便选个颜色，比如说这个地方我觉得它颜色分布的不是颜色，就是阴影可能有点重，这边就太亮，高光阴影。所以我们下一步呢，我想用一个这个图层可以删掉，我想用一个加深和减淡双曲线的加深和减淡，再进行一下更深层的一个修图调整。首先呢，我们先整合一个图层， Command Option Shift 加 E， Command Option Shift 加 E 整合一图层。这个图层其实是我们的观察层，为什么呢？因为我们等一下用加深和减淡的时候，这些纹理太细了，如果你在这用这么细的抠的话，有点太花时间了，所以我觉得不需要。所以我们把这个图层进行一下模糊，但是不能这么糊，所以我们差不多只能看到这个暗部和亮部的这个层就行了，差不多5我觉得就够了。然后这是我们的观察层，加深减淡模糊观察层。然后呢，我们要建立两个曲线，一个曲线往上是我们的亮度，改个名字亮，我们按 Command J 复制，再给它拉下来，这就是我们的暗部层，我改个名字叫暗。所以有了亮，有了暗，我们就可以，这是我们加深和减淡的一个，这是我们双曲线的一个应用。然后我们都要给它改成，我们按键盘上的 Command 加 I,Inverse, Command Inverse 就是反向的意思，所以我们要把它隐藏在这个图层下面。然后我们要确定我们的画笔，我们的前景画笔一定要是白色，白色在黑色上刷才会有效果，不然的话就是没有效果的。我们整合这两个图层，这是我们的加深减淡。我们所有的观察层都是可以，就是弄完修图完图之后是可以删掉的，所以我们只要注重这个加深减淡这个层就好了。然后我们还需要一个图层，因为加深和减淡其实就是亮部和暗部，所以它没有颜色，只是黑白，所以为了方便我们观察呢，我们还是需要一个观察层。然后观察层的方法有很多，你可以直接建黑白，或者是我经常用的是一个纯色，只要是这边黑到白任何颜色都可以，无所谓什么颜色。然后你把它模式改为颜色，这样的话它就过滤了你的颜色。为什么用这个方法呢？因为如果你是直接用黑白的话，如果颜色特别丰富的照片，它有的时候计算机会给你误差，就是你的明暗啊，它会有一个误差，会影响你的修图。所以我为什么会，所以我会用这个颜色填充。然后我们再建一个曲线，稍微把阴影拉暗一点，这样我们就更能观察哪个地方是很暗的。所以这边我们再整合这两个图层，这两个图层到时候也是可以删掉的。这就是我们明暗观察层，这名字我自己取的，你们就是根据自己的喜好吧，随便取。所以我们再次回到加深简单开始操作。首先我们在亮层一定要用白画笔哈，记得一定要用白画笔。然后我们把不透明度，如果刚开始的话，我会习惯的13%到15%先试一下。我们放大一点点，
放大一点，差不多在这可以的。我们调节画笔大小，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就把这个脸上暗的地方给它提亮，因为磨皮其实磨的就是这个，所以你只要把阴影和明亮过度磨的光滑，理论上来说，你的皮肤就一定是好的。然后因为我这张照片是皱眉，所以我有的高光地方我不会去动它，有的阴影地方我觉得会留一下，所以会因为我在皱眉嘛。但是像脑门这些地方，就是我的构造的问题了，就我可能这边两个脑门尖可能尖一点什么的，所以我稍微给它进行一下修补。然后这个地方明显的过曝了，所以我们在暗部层稍微给它刷一下，它就会变暗，大家有看到吗？暗部层，然后这个地方稍微刷暗一点点，头发我也可以刷暗一点点，然后这边我会刷暗一点，因为我希望这边更暗一点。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是刚刚加深减淡之后，加深减淡之前，加深减淡之后，大家明显看到颜色明暗的过渡更加的均匀，所以我们你可以放大一点，再细调一点。那我在这期我就这样就好了。对，下一期我会详细的做这个加深和减淡。那这期平时我自己修照片根本就抠不到那么细，所以我只要大概刷就好了。好，我觉得这样就可以了。我们放小一点看一下，加深减淡之前，加深减淡之后。我们现在来到这边，我先把鼻子这边修一下。我们现在还是提亮，我们把这个暗的地方，要记得随时调节你的画笔大小。像这种纹理的地方，你可以下画笔小一点。这就是加深和减淡，其实挺好理解的，但是就是很花时间嘛，所以像我一般修照片我都不会修到那么细。鼻子这，然后你的高光的地方，像这种地方都可以刷一下。好，我们整体把鼻子提亮，这样的话会使你的五官更加立体。然后这边你看眼睛这个眼皮这地方一定要提亮，这样会显得人比较有神。如果你对化妆有一点了解的话，其实也是一样道理，这边会提亮。然后这边其实是一个高光地方，我会在这刷几笔。然后还有一个高光地方是我的这个地方，应该是我衣服的反光，所以你把这个地方的高光刷亮一点，就会变得立体了。还有这个地方，然后下巴的这边很脏，看到吗？所以我们要把它刷干净一点，过度给它稍微均匀一点。好，然后嘴唇再给它刷两下，就是高光的地方嘛，都要进行一下提亮。然后我们回到暗层，我们把这边有点过亮的地方，这个地方就是太亮了，稍微给它压暗一点。好，我们看一下对比之前之后。然后我们现在在那个暗层嘛，所以在暗层的话，我想把我的这边脸整体的刷暗一点，因为还有鼻梁这，就会显得我鼻子很挺。阴影，因为我想让阴影重一点，因为这张照片我喜欢阴阳脸明显一点的感觉，所以这边我刷暗一点。好，我们现在回到这边脸明显是这个地方太暗了，所以我们用白画笔在这边给它进行一下提亮。我们先做这些，然后我们最后我会把眼神光再提亮一些。好，然后可以放小画笔，像这种地方就要画的细一点了，因为它这边纹理很多嘛，
所以其实加深减淡是最不会破坏皮肤细节的一个磨皮，所以但这就是为什么它超花时间，它因为你要是这样抠的话，你有一张照片可能要抠个一天七八个小时都是有可能的，所以这是为什么只有商业广告才用这种修图的办法。然后我觉得我就大概修到这，我觉得就挺好的了。看一下，修前修后，修前修后，然后我们再放一下整体效果。这是我们加深减淡之前，然后加深减淡之后，加深减淡之前，加深减淡之前呢，就是阴影太多，阴影哪都有，就很脏。加深减淡之后呢，我们就有高光，有了阴影，所以整体效果还是不错的。OK， 我们放小再看一下，然后这个地方好像可以稍微亮一点，就是这条线，但我可能不会完全的给它 P 掉，因为我觉得留着会自然一点，差不多这样就好了。这个色块，每个的色块其实就都可以用加深减淡，像这个地方。然后这个地方明显过亮，所以我们再回到暗部层，可能不要放那么大好了。我们把这个地方进行一下减暗，这边太亮了，所以你磨得越细，理论你然后你的皮肤就会越好，就是这个道理。但是我觉得很多时候很多照片不需要修那么细吧。 OK， 我们现在对，然后我们现在的眉毛刷了一笔，这样就显得眉毛很浓嘛。好，然后脖子的阴影要刷一下，同样的道理，阴影，然后这边有一个非常的高光，然后你底下就黑的话就会显得很立体，一样的道理。所以我们的目的就是让五官看起来更加的立体，视觉效果更好。 OK， 然后我们再回到亮层，把这个高光再刷一笔。 OK， 现在我们再来看一下我们修图前加深减淡之前，加深减淡之后，加深减淡之前，加深减淡之后，我们关掉这个观察层，关掉两个观察层，看一下加深减淡之前看到皮肤很脏，然后加深减淡之后皮肤就干净和整齐很多。然后这边高光我觉得可以再加亮一点，等到时候我们用曲线拉就好了。现在我们想把眼神光提亮一点，我们同样把这个观察层打开，提亮眼神光呢要在亮着这里提亮，然后眼神光其实可以不透明度高一点，眼白最主要的是眼球要最亮，血丝也可以 P 啊，但我今天我就不修了，我就无所谓了。好，然后眼皮的这个地方稍微提亮一点，这边右眼，因为右眼在阴影里，所以要比左边的眼睛稍微暗一点。好，大家可以看一下对比，这也是一种提亮眼神光的方法。 OK， 现在我们的照片我们看一下，加深减淡之前，加深减淡之后，加深减淡之前，加深减淡之后。 OK， 我觉得还蛮好的，然后整体效果还是挺好的，所以这次的修图我们这边就已经结束了。然后可能还有一些细节调整一下，比如说我的肤色可以在可选原色里调，我觉得可能有点发青，我就在红色里减一点青，肤色就会红润一点，所以我差不多八吧，或者看看减点黑，可能不要减黑色，差不多加点黑色，然后黄色里面不要加青，所以很多时候就是试一下。因为有的时候女孩子或者皮肤白一点的人，她的肤色还是不一样的，所以这个数值也是不固定的，所以我就是减了一点青色，所以这样面部整体更红润一点。然后我想这张照片让它看起来细节更加丰富一点，所以我再建一个图层我先把这个重命名改一下，肤色调整，
再来调整一下细节，通道混合器，然后你把通道混合器改成单色，你调成柔光或强光都行，强光会太强，很多时候会太强，所以我一般都用柔光，就会把你的灰度全部的提高，就会显得照片很有质感，有的时候是就是这样修来的，所以我觉得差不多50%太多了，40%的不透明度，我觉得就是这样好了。然后把这个改一下，这个是增强质感的涂层，你也可以不要这个涂层，根据个人的喜好吧。因为我想我是男生，然后这张照片我想让它看起来更加的有质感一点。然后完成这步操作之后呢，一定要把眼睛擦回来，在这个蒙版上，记住白蒙版要用黑画笔，按住键盘上的 X，X，X， 它就是在重复换，所以一定要白蒙版一定要用黑画笔，不透明度调成100%，因为眼睛一定要是最亮的地方，所以我们要把眼睛擦回来。不然的话整体会显得很暗。好，眼睛擦回来，我们放小。基本上图修到这里已经可以了，然后我想现在在整体提亮全部的地方，因为这张照片其实就是阴影和明暗对比嘛，当时布的光也是为了要这种效果，所以差不多让它的高光部分稍微有一点点的过曝，这样的话我觉得效果就还不错，可能有点太多，如果太亮的话你可以稍微减点不透明度，60%。 OK， 我觉得现在这样的话这张照片就已经修完了，当然你这里面你可以再继续一些操作，如果你自己喜欢的话，比如你可以再修眼睛啊，修眉毛啊，或者是头发呀，什么都可以的，液化啊，什么都可以。但我今天我觉得这张照片已经蛮好的了，所以我就到这边就结束了。然后我们现在整合所有图层 Command Option Shift 加 E 快捷键整合图层，整合所有的可见图层，整合完之后呢，这张照片其实我不会锐化，但是很多人导出的时候会锐化一下，不管是可能是因为打印的原因或者什么的，它会锐化一下，所以我就今天就进行一下这个操作，所以我一般都是滤镜锐化，智能锐化，然后完全是智能的200%，应该看一下眼睛很锐，没问题，我就 OK。好，然后那我们今天这张照片就已经修完了，我们直接可以保存，你也可以存为 PSD 格式，你也可以直接存成 JPEG 就可以到处发嘛，朋友圈什么都可以发，所以我就存一个 JPEG 就好了。好，这样的话我们这张照片就修完了，然后我们再按 Command 加 S 保存这张 PSD， 所以它这样所有图层都保存好了。然后我们全频模式按 F 键就是全频模式。好，那么这就是我们这期的高低频磨皮，然后再加上再结合了双曲线的加深和减淡，我觉得效果还是非常好的。好，那么今天这些内容呢就是我们视频的全部内容啊，非常的长，因为可能下一期可能会更长，因为下一期是加深和减淡，完全用加深减淡就非常耗时间，所以我们再来回顾一下，我们一开始用了高低频的磨皮，然后我们后来用了双曲线的加深和减淡，然后我们又用了通道混合器提高了质感，人像质感，然后我们又稍微调整一下肤色，最后锐化导出。所以今天的视频呢就到这里，然后我们下一期加深减淡再见 ，peace。